经过3天的折腾，师傅带着我回到了阔别已久的刘家村。小远，熟悉吗？师傅的声音传来，我点了点头，眼泪不争气地流了下来。一切都没变，一切都是那么的熟悉。一辆烧柴油的拖拉机从村子里开出来，开着拖拉机的中年男子好奇地看了一眼我和师傅。我走了过去，看着中年男子说：“二牛说。”二牛抓了抓脑袋，好奇地问：“你谁呀？你认识我呀？我是小远呐。”李二牛一愣，仔细地打量着我，神色渐渐变得有些兴奋，我的脸渐渐地跟他记忆中的稚嫩小脸重合。哎呀，小远啊，你回来了啊！我回来了，我去叫你妈来啊！李二牛跳起了拖拉机，风一样的跑进村子，边跑边大喊：“小远回来了！小远回来了！”我看着二牛叔的背影，喃喃道：“这种感觉真好啊。”很多人从家里走出来，看到站在村口的我，先是有些疑惑，然后走了过来，拉着我的手问东问西。老一辈人不少，都是热泪盈眶。刘大姐来了，赶紧让开！二牛叔的声音传来，村民们都让开了。我看着走在二牛叔背后，穿着围裙、满脸褶皱的中年妇女，身子忍不住颤抖起来。我妈盯着我看了好一会儿，冲了过来，一把将我搂在怀里，嚎啕大哭：“我的儿啊，你终于回来了！”妈，我回来了。我紧紧抱着我老妈，感觉她老了好多，都有些驼背了。几分钟之后，我擦了擦眼泪，把师傅介绍给村里人。刘家村的人都知道我爷的本事，听我说我师傅比我爷爷还厉害，都很佩服。我妈领着我和我师傅回了家，坐在桌子旁聊着家常。我把爷爷去世的消息告诉了他，妈妈流着泪点着头，说我知道了。好几年没见着我妈了，一聊就是好几个小时。本来妈说要做饭的，村长来我家说煮大锅饭吧，他家杀一头大肥猪。刘家村的人都非常团结，我还记得4、5岁那年，邻村的人欺负我们村的人，村长硬是带着全村的男女老少找了过去，让人道歉。傍晚时分，各种菜肴香味飘在了村子里，让人不停地吞着口水。10多张桌子摆在村子里，所有人热热闹闹的团坐在一起喝酒聊天，热闹不已。叔伯们都已经热情地过来向我和师傅敬酒，我和师傅也没有拒绝，都喝了不少。直到深夜，所有人才散去。家里师傅交给我龙虎道宫的法术秘籍和一把桃木剑，一把金钱剑。我爷爷的箱子他交给了我妈，说等我20岁再打开。之后师傅叮嘱了我一些话，我都牢牢地记在了心里。我本来以为师傅要休息1个晚上，他却说有人在镇子里等着他。我把师傅送到了村口，看着他的身影消失在了夜色中。平州市刘家村，这里可以说是人迹罕至，很少有外人来。今天却有一支车队在崎岖山路上颠簸而至，7辆霸气的 SUV 停在村口，转瞬间几乎就将全村人吸引了过来。村民们除了羡慕，更多的是吃惊，因为刘家村去镇子的路上都是山路，坑坑洼洼，凹凸不平，他们平时出去都是走路的。去年李二牛开着拖拉机去镇子办货，不小心翻到山坳里，腿都摔折了，现在还没好呢，就更不要说开车进来了，稍一个不留神呢，都可能滚到山坳里头去。村尾一个宛若小湖泊的池塘里，3、5个少年正在欢快的游泳。此时正是7月3伏天，天气热得难受。忽然间一道身影飞奔而来，跑来的是一个16、17的女孩，衣着虽然朴素，但却掩饰不住她那清纯的气息。小远，素素，怎么了？刘素素面颊红扑扑的，口吐若兰。她穿着一件宽松的 T 恤，弯腰之间，衣服里头的风光被我看了个真切，自然也逃不过我那几个死党的眼睛。旖旎的风光看得他们血脉喷张。朱大，我有反应了。一个少年偏着身儿，看着身边一个身材干瘦的少年说道：“天娃，你别声张了，你不知道素素喜欢小远啊？你再看，小心小远收拾你。”少年撇了撇嘴，一头扎进水里。我轻咳了一声，素素发现自己走光了，赶紧用手捂着胸口，娇羞地说道：“小远，村子里来了好几辆车，那些车子镇子上都没几辆。”我挑了挑眉，惊讶了一声，决定去瞅瞅。转身嚎了一嗓子，柱子他们扑腾扑腾地游了过来，上了岸，飞快穿上衣服裤子。素素在前面领路，我们到了村口，看到停在村口的车子，柱子他们立刻向我打听。村子里就属我见多识广，我在外面跟着师傅走南闯北，也长了不少见识。柱子他们经常也叫我讲给他们听，我都讲烦了，但他们始终是听不腻。我告诉柱子他们，这里的车最便宜的都得20几万，他们个个张大了嘴巴，发出一声声的惊叹。
没一会儿，刘素素的爷爷刘家村的村长赶了过来。素素爷爷已经60多岁了，但是看上去身体特别硬朗，还经常下地干活。素素爷爷和来的这群人谈上了话，我们这才知道他们来刘家村的目的是什么。原来他们都是平州市考古队的，前不久2个考古队的队员在刘家村的后面山上发现了一座古墓，回去上报了。平州市文物管理局的领导开会商量，为了不让文物埋没，能让世人看到文物的风采，就组织了这一支考古队，还特意邀请了全国著名的3个考古学家。田娃脸色一变，小远，他们要去的鬼鞍山可是10里8村传开的怪地方，据说上去的人就没有能活着回来的。我听说那座山上有鬼。就是，柱子也附和道，我听隔壁有几个青年他们不信邪，就偷摸的上山了，只有1个活着回来的，人都疯了。我听了田娃跟柱子的话，不屑地撇了撇嘴，有那么恐怖吗？柱子和田娃急忙点头，低声道，哎呀，小远，你一直在外头，不知道鬼鞍山的恐怖，千万别犯傻呀。我没有说话，安静地看着其他人。我发现考古队的队长叫村长找2、3个熟悉人带路，所有人的脸上都爬上了惊恐之色。素素爷爷好心地对考古队员的领队说了那山的怪事儿，却被领队扣上一个宣传封建迷信、阻碍考古工作的罪名。素素爷爷活了这么大岁数，经历过太多事了，但是听到可能会被抓起来判刑，脸都吓白了，差点没昏过去。爷爷，我来。就在这时，一道空灵的声音从后面的车子里传了出来，我们立刻看了过去。一个和素素差不多年纪的女孩下了车，长得很漂亮，穿着一身漂亮的长裙子，整个人充满了阳光。柱子他们都看呆了，哈喇子流一地。素素看着女孩穿这么漂亮，眼睛里充满了羡慕。女孩走上来，挽着左边的老教授的胳膊，老教授轻轻地呵斥她一句，眼神却充满溺爱。女孩嘻嘻一笑，上前2步，伸出一根手指头说，谁要是带我们上山，不废话，1000块。有钱能使鬼推磨。女孩的话顿时让村民们热议起来，1000块钱对他们来说可是一笔不菲的收入，要是有1000块钱呢，能吃好几顿肉呢。顿时不少村民跃跃欲试。考古队中不少人瞧见这一幕，眼神中充满了鄙视。田娃和柱子都心动了，不停地怂恿我说，有了钱就能给素素买好看的衣服了。素素双手托着下巴，一脸希望的也看着我。我知道不是谁都能去的，就算全村人都愿意带路，人家还得挑选呢。果然跟我想的差不多，年纪超过40的不要，手脚不灵便的不要，不会说普通话的不要。这3个条件一出，90%的村民都失望的摇头。先不说这前2个条件，就是最后一个他们就没法满足。一辈子都是生活在刘家村，张口就是满满的土方言。这些城里人呢，可能还听不太懂。满足这3个条件的人也就10来个，其中2个是外出打工的年轻人，刚回来不久，剩下的就是我还有柱子他们了。我们都是学生，普通话还行，而且刚高考完，考上大学需要学费，就算出门打工也需要路费。我不得不佩服那个女孩的聪慧，将穷人的想法分析得很透彻。女孩朝着我们走了过来，柱子他们有些激动地搓着手。柱子正想答应，他妈突然出现在背后，把他耳朵给揪住。柱子惨叫着被他妈给揪走了。田娃的家境很差，他还有个弟弟一个妹妹，都在镇上读初中，都需要钱。他爸腿脚不方便，他妈只能做些农活，种些粮食卖钱。田娃答应下来。漂亮女孩问我愿不愿意，我很犹豫。家里就我和我妈2个人，虽然说负担比田娃家小，但是日子过得也不容易。可是听了田娃他们的话，知道这鬼鞍山很危险，要是我出了事儿，谁给我妈养老送终啊？就在我犹豫不决的时候，我妈挤了进来，看着我说，小远，跟着去吧，你在外面的6、7年也学得一些本事，可以保护一下他们。妈，我喊了一声，我妈说道，你是刘家人，是要做大事的。我点了点头，看着漂亮女孩开出的条件，再加1000块钱。漂亮女孩美丽的眼眸带着不满的目光投了过来，咬了咬银牙，点头答应了。我悄悄地松了口气，说，什么时候上山呢？考古队领队摆了一张扑克脸，说道，现在我们去车上拿上装备，就立刻上山，有问题吗？我眯着眼睛笑道，嘿，没问题。考古队人反身拿装备的时候，田娃搂着我肩膀说道，小远，还是你厉害呀，一下子就多挣了1000块钱。我嘴一咧笑道，告诉田娃，带他们上山的每个人都是2000块。给田娃激动的浑身轻颤，抓着我的胳膊说，远哥，你说的是真的吗？哎呀，2000块钱够小弟他们1年的学费了。我笑了笑，跟田娃说了一声，回家从床底下拿出一个布袋，把里面的家伙事都装进背包，背上。在院子里碰到了我妈，她看着我问道，小远，拿你爷爷留下的箱子里的东西了吗？我摇摇头，师傅告诉过我，叫我20岁再打开爷爷留的箱子，
闻言，我妈满意的点点头。然后我问我妈为什么同意我带着考古队的人上山，我妈没说几句，就是告诉我这是我的宿命，注定的。我也没多想，我告诉我妈别担心，就出了院子，到了村口。随后我田蛙带着考古队20几号人浩浩荡荡的往鬼鞍山走去。我跟田蛙走在最前面带路，爬到了半山腰，考古队的人中有人比我们更熟悉路，也对，曾经有2个考古队的人来过，带回去了消息，自然也描述了环境。考古队的人之所以找人带路，是因为他们不清楚从刘家村上山的路。想到这儿，我内心不由得高兴起来，这2000块钱也太好赚了哦！走了差不多1刻钟，我们进了一处密林，林深茂密，阳光都很难照射进来，时不时的还一阵阵凉风吹过，显得有些阴森。也没人说话了，只有脚踩落叶的声音发出沙沙的声响，叫人不禁后背发凉。田蛙耸了耸身子，低着头不停地嘀咕。我一直注意周围的环境，也没仔细听他嘀咕什么呢。又走了差不多10分钟，考古队的领队招呼了众人休息一下，喝点水补充一下水分。我跟田蛙坐在地上，保持安静，也没有交谈。这个时候，考古队的领队看看我，问道：之前让你们带路上这鬼鞍山，我注意到所有人脸色都起了变化，似乎很恐惧这座山的。我笑着回答：嗨，农村人思想封建，一点怪事就会想到什么鬼呀神啊的，你不用在意。领队满意点点头，说道：果然还是读书人好说话呀。我笑而不语。领队孜孜不倦，一直讲了很多，我也知道他的姓名和职业，他叫周兴明，周安大学历史系教师，应这平州市文物管理局的邀请，做了这一次考古队的领队。按照资历说，他是比不上那3个老教授，但是3个老教授年纪大了，哪有心思管理考古队？往下轮资历就属周兴明了，所以考古队领队就轮到他了。休息够了，我们又往前走，林子更深了，光线暗淡，有几个考古队员更是拿出了手电筒照明。都眼瞎吗？大白天的打什么手电筒啊？周老师，能不能等一下？我肚子不舒服，想去方便一下。一个女学生捂着肚子跑了过来，跟周兴明说道。周兴明很理解，让队里另外一个女学生陪着肚子不舒服的女学生找一个隐蔽地方方便。2个女学生刚爬上后山的山坡没一会儿，突然一段激情高昂的戏剧在静谧的林子里响起，我们都吓了一跳，所有人偏着脑袋左看右看，戏剧声越发来劲，忽高忽低，阴阳怪气。哎呀，这是川剧中的高腔啊！谁呀有病吧，在林子里唱什么川剧呀？有人骂了起来。田蛙瞪着大眼环顾四周，一会儿他缩了缩脖子，小声问我：二哥，咱们是不是闯进了鬼鞍山凶物的领地了？我没有回答田蛙的话，而是脸色凝重地环视四周。荒山野岭的忽然响起了戏剧声，这或多或少的会让人害怕。戏剧声还在继续，没有那么激情高昂，反而是凄凄哀哀，听得人后背发麻。考古队的人都睁大了眼睛，警惕地观察着四周动静。有人胆怯催促赶紧往前走，但是去方便的2个女学生还没回来，这要是走了，他们找不到人，在这荒郊野岭的指不定吓成什么样。林间的风越刮越凶，卷起了落叶尘土在半空中旋转。好多人呐！戏剧声悠扬不断，众人却没有心情欣赏。突兀的一道冷冷的笑声在他们耳边响起，在这7月3伏天，却让人感觉掉进了冰窟窿，刺骨的寒冷。田蛙握着柴刀，沉声说：小远，咱们8成是闯进鬼鞍山凶物的窝了。我还没开口呢，旁边的周兴明偏头问：哦，鬼鞍山有凶物？田蛙凝重的点头：鬼鞍山附近村子的人都知道，进了鬼鞍山的人很少有能活着出去的。我打断了田蛙的话，让周兴明叫2个人跟着我去找一下方便的女同学。周兴明是想打电话的，但是掏出手机一看，一点信号都没有。认真的考虑一下我说的话，叫了2个壮硕的青年和我一起去。我虽然没有来过鬼鞍山，但是毕竟是农村人，走山路比城市人利索的很多。没过一会儿，我带着2个考古队员爬上了山坡，四处找了找，看到一坨排泄物和几张卫生纸，却没有发现2个女学生的身影。身边2人对视了一眼，嘀嘀咕咕地说了几句，不知说什么。我看了看地上的脚印儿，带着他们走上山坡。没多一会儿，不远处一棵树上挂着的鲜红衣服勾住了我们的目光。我加快脚步走过去，仔细一看，这件鲜红的衣服就像是一件戏服，树下还有几件头饰。跟着我过来那2个考古队员脸色唰的一变，颤声道：哎呀，他们不会遇害了吧？我感觉奇怪，正想一探究竟，田妈的声音喊了过来：2个女学生回去了。我也只能摁下心头的冲动，带着2名考古队员往回走。到了以后，田妈告诉我，2个女学生方便之后，却不知怎么就走了。
在山坡上转了好一会儿才找了下来。我不太相信，山坡和我们歇息的山路最多是40-50米远，就算是林子茂密，它也能看到人影啊，看不到喊两声也能听到。我有一种说不出的感受，很怪异，不禁回头望了回来的2个女生一眼，总感觉这事情没这么简单。周兴明正在说笑，我便走了过去，顿时间一阵血腥味钻入我的鼻子，我的心头咯噔一声，冷汗直冒。难道2个女学生真的出事了？忽然之间，2个女学生朝我看来，我立刻有一种被野兽盯上的冷意。周兴明和我说没什么事了，可以继续往前走了。我巴不得赶紧远离这2个女学生，心头发慌的走到前面去了。田蛙看见我脸色不太好，问了我2句，我自然不能告诉他实话，随口找个借口把他给糊弄过去。这片林子也不知道多久没人来过了，落叶堆了厚厚的一层，我深一脚浅一脚的带路，生怕一个不小心掉坑里去。田蛙说了，鬼安山没出鬼怪的事情之前，每天都有不少人在山上打猎。我一想，肯定有捕猎者挖的坑啊，落叶那么厚，看不真切，因此格外的小心。我正聚精会神地盯着前面的路的时候，突然一只冰冷的大手从身后抓住了我的胳膊，给我吓得差点没叫出声来。手中的柴刀下意识地抡了过去。小伙子，住手！是我。我仔细一看，是周兴明老师，赶紧收回了柴刀，当即没好劲地说：“周老师，你走路怎么没声音呢？”周兴明半开玩笑地说：“我叫了你2声都没反应，就过来，没想到你居然拿柴刀砍我。”我环顾一下四周，小声问：“周老师，什么事儿？你是不是带错路了？”我感到很无语。周老师，我压根就没上过鬼安山，你们要去那地方，我也不清楚啊。周兴明想了想，对我说：“上次来这里的2个工作人员说，他们用匕首在树干上做了标记。”我点了点头，行，我会多注意的。我和田妈带着考古队在鬼安山四处乱转，寻找做上标记的树干。大家伙都累了，说要休息一下。就在我们刚坐在地上的时候，一个极为刺耳的声音传进了我们的耳中，还是戏剧的声。听到这般飘来的声音，我坐在地上，浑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冷汗直冒，心说大白天的到底是谁在鬼安山唱戏呀？考古队的所有人都战战兢兢地坐在地上，一动也不敢动。周兴明胆子大些，上来询问情况，我告诉他自己也不清楚，他说让我跟田蛙去瞅瞅。起初我俩都不愿意，周兴明说给我俩一人500块钱，这要是不去的话，我就是傻瓜，500块钱就能买不少好东西呢。我跟田蛙合计了一下，沿着这声音飘过来的方向去找。我跟田蛙爬上山坡，往山沟沟里看去，看清楚之后，我当时就感觉头皮发麻，差点从山坡滚了下去。田蛙身子止不住的颤抖，双眼爬上了深深的恐惧。只见山沟沟里，一个大男人穿着一身大红戏袍，头戴着发饰，掐着兰花指，一边走台步，嘴里发出一个女人的声音，正唱着川剧。如果我和田蛙不认识这个人呢，兴许不会那么害怕。这穿着大红戏袍唱戏的男人是邻村的，叫吴二贵，去年在镇子里喝醉了酒回家，跌下山坡摔死了。我跟田蛙都吓坏了，心里说不出的恐惧，那一刻仿佛浑身的血都停止流动，身子被冻住了一般，惊悚，无法言喻的惊悚。田蛙跟个机器人似的扭过头望着我，我看他这个样子吓了一跳。远哥，咱们跑吧。我愣了愣，没有说话。田蛙余光扫了一眼山沟，看到那穿着大红戏袍死去邻村的男人走着诡异的步子，缓缓地朝我们走来。他的身子挺得直直的，走在斜坡上也是一样。田蛙彻底吓傻了，我也不管那么多了，伸手抓着田蛙胳膊，连滚带爬的往山坡跑去。我俩根本不敢停下，也不敢回头看，疯了似的，一个劲儿的往回跑。我俩跑回考古队，周兴明看到我俩这一脸惊恐，正想开口问呢，田蛙嘴里却发出一声大叫：“快跑，有鬼啊！”周兴明朝我们身后看去，鬼影都没看到一个，不禁呵斥道：“嘿，你们俩怎么能吓唬人呢？”田蛙直接爆粗口：“吓你妈了个叉啊！老子和远哥看到了邻村一个死了1年多的人，穿着戏袍在山沟沟里唱戏呀！”听到这话，我也挺佩服田蛙的，都吓成这样了，说话还挺快，还挺清楚。远哥，咱们不要钱了，赶紧下山去吧。田蛙，那咱们跑了摊怎么办呢？田蛙都哭出声了。远哥，我求你了，咱们走吧，咱们真的是撞鬼了。考古队的人听了田蛙的话，对他一阵鄙视。就在这个时候，声音从背后传来了。我跟田蛙回头一看呢，见到死去那个吴二贵直挺挺的走了过来。田蛙妈呀一声，撒腿去跑，我一把把他给抓住了。田蛙带着哭腔说：“远哥，放手，放手啊！我不想死啊！我死了爹妈咋办？弟弟妹妹咋办呢？”我踹他一脚：“你他妈一个人跑，他肯定选择追你啊！咱们聚在一块儿，人多力量大，他能好对付一点。”
田娃惊恐地望了吴二贵一眼，问道：“玉儿哥，你说怎么办呢？”吴二贵一步一步地走了上来，惨白的眼睛忽然萦绕上了一层红色，紧接着就看到猩红的鲜血从他眼眶流出，一直流到下巴，滴在地上。妈呀，鬼啊！考古队的一个人发出凄厉的叫声，声音比田娃可响多了。周兴明一脸的恐惧，站在原地一动不动，瞪着惊恐的双眼望着慢慢走过来的吴二贵。我跟田娃拉着周兴明往后退，周兴明忽然摔倒在地，然后我就看到了一脸狰狞的吴二贵扑了上来，我心头咯噔一下，猛地往前一冲，身子撞在吴二贵的身上。吴二贵伸出手来，紧紧箍着我的脖子，我也不甘示弱，挥着拳头朝着吴二贵的面门招呼。我就和吴二贵抱在了一起，在林子里滚来滚去。田娃看到我被吴二贵抓住了，一咬牙也冲了上来，膝盖顶在我的屁股上，伸手去掰吴二贵的手指。田娃的举动顿时让我心头一热，这种情况下，刚才他吓成那样，现在不顾性命的上来救我，我除了意外更多是感动。田娃使出吃奶的劲儿，掰断了吴二贵好几根手指。吴二贵松开了手，我翻身起来，一脚踹在腰上，吴二贵滚了下去，被一棵树给拦住了。他缓缓地爬了起来，手指插进嘴里，紧紧咬住，咔嚓咔嚓。吴二贵居然把自己手指给咬断了，他咧开嘴，鲜红的血顺着嘴角滴在地上，断指还在嘴里支着，说不出的诡异。我只感到一股寒气从脚底直冲天灵盖，心里说不出的恐怖。这一刻，我几乎把我师傅教的本事和背包里的家伙事儿全给忘了。毕竟这是我第一次单独面对鬼啊！以前都有师傅在身边，而且大部分都是我师傅动手，我在旁边看着。但这一次不一样了，我必须要自己想办法了。田娃呆若木鸡，直接吓尿了。周兴明他们目瞪口呆，所有人挤成一团，瑟瑟发抖。我抽了抽鼻子，没好气地瞪了田娃一眼：“你有点出息行不行？”田娃挤出一抹比哭还难看的笑：“玉儿哥，我又不是你，怎么出息啊？这可是死了1年多的吴二贵呀！”我心头也是有些发怵，吴二贵这副模样真是太恐怖太诡异了。玉儿哥，你不是学了不少本事吗？赶紧动手干掉吴二贵呀！我听到田娃这话，嘴角微微抽搐，从背包里翻出了桃木剑，硬着头皮冲向吴二贵。吴二贵一声嘶吼，所有人都立刻吓得抖了3抖。我感觉吴二贵喷出的气息奇臭无比，吃的饭都差点没吐出来。我深吸了一口气，然后屏住了呼吸，桃木剑朝着吴二贵的心口刺去。吴二贵伸手抓住桃木剑，手掌立刻冒着白烟，皮开肉绽。我这才看到吴二贵的皮下满是蛆虫，蠕动地爬着肥美的身姿，似乎在向我挑衅。吴二贵嚎叫着松开了桃木剑，我心头大喜，桃木剑竟然如此厉害。其实师傅送我回到刘家村之后，我几乎没有遇到过怪事，所以并不知道师傅留下的桃木剑和金钱剑的威力。我看到桃木剑对着吴二贵伤害那么高，心中胆气横生，步步紧逼。吴二贵畏惧桃木剑的力量，不停地后退，到了山坡边缘，退无可退。他低头吼了一声，朝着我扑了上来。我一扭身子，灵巧地避开了吴二贵，左手拍他背上，吴二贵整个人被我拍在地上。我咬破舌尖，一口血水喷在桃木剑上，直接插入吴二贵的身体。啊！吴二贵身子扭曲，发出凄厉的惨叫，令人不寒而栗。教授他们也是大开眼界，他们考古数十年，古怪事遇到不少，但说要亲眼看到也是破天荒头一次。咔咔，吴二贵趴在地上，生硬地转过头来，朝着我喷出一口湿气。我当时就火了，都成这副模样了还作祟。问田娃要过柴刀，朝着吴二贵脖子砍去。柴刀落下，吴二贵立刻失手分离，无数蛆虫从他脑袋脖子里爬出，满地都是，恶心异常。我赶紧跳了起来，把吴二贵脑袋踢开。田娃，去找些干柴来，把吴二贵尸体烧了。我没听到田娃回答，回头一看，他已经吓傻了。我过去啪的一下打他一个耳光。田娃木愣地抬起头，玉儿哥，你打我干啥呀？谁打你啊？我叫你去找些干柴来，去烧了吴二贵的尸体。田娃这才听清，急忙点头，连滚带爬地跑开。几分钟之后，他抱着一堆干柴回来，我把干柴扔在吴二贵的身上，捡起了一些易燃的树枝，点燃扔了过去。干柴遇到烈火，很快便熊熊燃烧起来。吴二贵终于成了一堆灰烬，我长吐了一口气，整个人躺在地上。田娃坐在我的身边，担心地问：“玉儿哥，你没啥事吧？”我深吸一口气，摇了摇头：“没事，你怎么样啊？”“哦，就是吓到了，其他没啥事儿。”说话间，周兴明朝着我们走了过来，他竖起大拇指：“哎呀，真厉害！那么恐怖的尸体都被你们给收拾了。”田娃嘿嘿一笑：“嘿嘿，周老师，你看哈，这一趟这么危险，要不要考虑给我们加点钱呢？”周兴明故意卖了个关子：“到时候再说。”田娃以为他答应了，整张脸都笑成菊花了。我告诉周兴明说，鬼鞍山处处透着诡异，要不要选择下山？周兴明还没说什么，几个考古队员不乐意了。他们说这次考古啊，
放弃了很多，准备充分才来的，怎么能说走就走呢？听到这话，我对他们一阵鄙视。周兴明没说什么，只是说让我休息一会儿，然后继续带路。我无话可说，为了钱只能硬着头皮去做。还像先前一样，我跟田妈在前面走，考古队员殿后，一大群人在林子里瞎逛，寻找做记号的树干。鬼鞍山这么多树，谁知道这标记是在哪几棵树上啊？就这么漫无目的的寻找之下，找到下个月也不一定会有线索。转悠转悠的天就快黑了，周兴明喊出考古队员，找了一片平缓开阔的地带，开始搭帐篷。我看这架势，他们是想露宿鬼鞍山呢。田妈心头发虚，一个劲儿的怂恿我去劝周兴明，说带人下山回村里休息吧。为了他们的安全，我过去找周兴明商量。和周兴明一块的2个考古队员都很鄙视的看着我说道：“哎，我们都是坚定的无神论者啊，你少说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儿来唬我们，你们不就是想多要些钱吗？”我记得牙痒痒，我恨不得抽他一耳光，但是我还是忍住了心中的怒火，挤出一丝笑容：“你们爱信不信，但出了事儿别找我们麻烦就行。”远哥说的对，实在不行咱们签个协议。田妈凑了过来附和道。我眼前一亮，哎，我这兄弟说的没错，咱们签个协议，发生一切事情和我没关系。喂，你们用不着这样吧？郝教授的孙女郝月心被我的说话声音给吸引了过来，听说要签协议，有些不满。我耸了耸肩，没办法了，这儿先前你们也看到了，死了1年多的吴二贵穿着戏服出现了，那谁知道以后还会遇到什么事儿？田妈嚷嚷道：“你们也别欺负我们农村人读书少，万一出了啥事儿，你们把屎盆子往我们头上扣，怎么办呢？”那谁知道先前的把戏是不是你们2个搞出来的吓唬我们的？一个考古队员说。我皱着眉头，不是，那这么做对我们有什么好处啊？那说不定想骗我们钱呗，让我们多给钱。听了这话，我脸色一沉，田妈直接破口大骂：“钱你妈逼啊！老子是农村人，是缺钱，老子干脆去镇上打工好了，犯不着不要命的带你们来鬼鞍山，狗咬吕洞宾，不识好人心。”周兴明瞪了说话的考古队员一眼：“李仁，不要乱说。”李仁不屑地撇了撇嘴，一脸的不爽。郝月心看着我跟田妈说道：“我们已经都到这儿了，要是下山去，明天还得来，那多浪费时间呀。”我不悦地说：“随你便。”你，我懒得搭理，挽着田妈到了旁边的山坡上坐下。郝月心气的是胸部起伏不定，咬着银牙，一脸的不高兴。他娇哼了一声，不满地瞪了我一眼，转身回到郝教授身边。田妈看了他一眼，猥琐一笑：“嘿嘿，元哥，他该不会是对你有意思吧？”我朝田妈竖起中指：“你不要损毁我形象啊！”元哥，咱们今天晚上怎么办呢？我们可没有帐篷，难道就睡在地上啊？万一着凉了……我一句话不说，田妈在身旁絮絮叨叨的。我心里盘算着，再去劝周兴明一次。吴二贵出现了，让我更加确信鬼鞍山它不是一个善地啊，处处透着诡异。想了几分钟，我又朝着周兴明走了过去，不出所料又失败了。周兴明他们虽然见过死去了1年多的吴二贵，但是不信邪。我无可奈何，叫田妈合计一下，让周兴明写协议书，签名摁上手印。田妈没意见，跟我一起走了过去。周兴明有些不耐烦地望着我们：“哎，有必要这样吗？”我点点头：“有必要啊！如果你们不愿意的话，我们只能不要钱了，这活咱不干了。”“哦，什么意思？下山呗。”田妈撇着嘴说：“自从见到了吴二贵，我是越来越觉得鬼鞍山邪门了，只想早点下山，好好的睡一觉。”我们和周兴明说道，更多人围了上来，特别是其中那个男考古队员，眼神不善地看着我们。我们要是真的要固执下山，搞不好啊，他要对我们动手了。小伙子，你们为什么非要我们签协议啊？郝教授疑惑地问。我把事情详细地说了一遍。郝教授虽然感觉这个做法不近人情，但也不是很过分。在我们的再三要求下，周兴明终于答应了，服软了。他从背包里拿出纸笔，书写协议，然后签上自己名字。因为没有印泥，说不用摁手印了，我哪同意啊？手印可比签名管用多了。我从包里拿出朱砂和一个装着水的竹筒，倒出一点，兑上朱砂。周兴明看到这一幕，叹了口气，直摇头。周兴明摁上手印，我就把朱砂和水交给田妈，确认无误之后，把协议折了起来，贴身保管。周兴明他们搭好帐篷以后，架起了一口不大的铜锅，开始煮东西吃。他们带的东西都是真空包装的食材，不用洗。不多一会儿，一股诱人的香味在林间飘荡。田妈吞了吞口水：“元哥，你饿不饿呀？”我很想说不饿，但是肚子不争气地叫了起来。田妈嘿嘿一笑：“元哥，你也饿了呀？要不要我过去讨点吃的？”我想了想，摇头说算了。元哥，谁知道他们还会在这里待多久啊？咱们要是一直不吃东西，吃不消啊。田妈，看好考古队的人，别让他们乱走。我到处找找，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些野果子什么的。田妈垂头丧气的点点头，我拍了拍他肩膀，算是安慰。现在正值酷夏，
老林里不少野果子都成熟了，我也没走多远，便摘了不少。返回驻地，我把大部分的野果子都给了田蛙。我现在有些后悔了，就真不应该答应这个差事。累先不说，还有生命危险。郝月新吃过了晚饭，走过来问我刘家村的乡土人情。他从小到大都生活在城市里，在他的意识里，农村的代名词就是脏和乱。我不厌其烦地向他讲解刘家村附近的乡土人情，他听的是津津有味。夜色降临，繁星当空，因为明天一大早要起床，郝月新说回帐篷歇息了。我跟田妈扫出一片空地，找了些松软的树叶垫在地上。我在方圆2米的范围撒下了雄黄。林子里的蛇虫鼠蚁多得很，要是没点防备，肯定会被咬得全身是包。我缩在地上，很快就睡着了。啊！也不知睡了多久，一声刺耳的尖叫划破夜空，惊得林子里的鸟都飞了。我一个机灵翻身坐了起来，朝着帐篷区外望去。好几个帐篷都亮起了手电筒光，之后有4、5个人钻出帐篷，询问发生了什么事儿。我见了这个状况，躺下假寐。没一会儿，沙沙声传来，我听了这声音，肯定是有人过来了。小远，醒醒！周兴明的声音响起。我揉揉眼睛，不耐烦地说：“周老师，大晚上的不睡觉，把我叫醒干嘛呀？”陈蕊不见了。我神情一震，什么？陈蕊不见了。周兴明沉着声音重复了一遍。我仔细回想了一下，陈蕊这个人好像就是昨天去方便的其中一个。我暗道不好，翻身起来，跟着周兴明到了帐篷区域。另外一个女生抱着双腿，嘤嘤地哭泣。周兴明望着李欣，问道：“你好好回想一下，陈蕊是不是去厕所了？”李欣摇摇头：“周老师，陈蕊如果去上厕所的话，肯定会跟我说一声的。”周老师，陈蕊会不会是被野兽叼走了？一个叫王健的男考古队员小声说：“小远，你认为怎么办？”我耸了耸肩：“能怎么办呢？找呗。可我们人生地不……”听了这话，我直接打断周兴明的话：“周老师，我明白你的意思。”说完，我转过身走过去，踹了一脚雷打不动的田妈。田妈疼得叫了一声，睁开了眼睛，不满地说：“哎呀，哎呦，远哥，你打我干嘛呀？”有人不见了，你给我去找。啥玩意儿？谁不见了？田妈惊叫了一声，猛地站了起来。我告诉她是昨天去厕所那个。田妈不爽地骂了起来：“哎呀，破事真多，上个厕所跑那么远干嘛呀？旁边不能吗？”我挑了挑眉说：“哎呀，你怎么知道人家上厕所了？”田妈低骂了一声：“远哥，你是不是傻呀？这荒山老林，要不是上厕所，谁有胆子走多远呢？”我夸了田妈一句，走过去从周兴明的手里拿过2把手电，在附近找了起来。周兴明本来是打算找几个男生跟着我和田妈的，但是他们胆小如鼠，根本就不敢跟着我们。我跟田妈一边走一边喊着陈蕊。我跟田妈把方圆的2、300米都走了个遍，人影没看到一个，没办法，只能往更远处走。我正聚精会神地扫看着周围，忽然一道哭泣声传入耳中。开始我还以为自己听错了，用力地揉了揉耳朵，再听哭声还在，断断续续，有些凄凉。远哥，你怎么了？田妈发现我神色不对，小声地询问。我做出个噤声的手势，低声道：“田妈，你仔细听，是不是有哭声？”田妈身体哆嗦：“远哥，你可别吓唬我呀！”我哪有闲工夫吓唬你？你仔细听。田妈竖起耳朵仔细听着，片刻之后，身体抖如筛糠。远哥，真有哭声啊！我看咱们8成是撞鬼了。听了这话，我心头也是发怵，但还是硬着头皮对田妈说道：“哪有那么多鬼啊？别自己吓唬自己了，过去看看，说不定是陈蕊呢。”远哥，我不敢。田妈不愿意过去，我使劲薅他2下也没薅动，随即便说道：“哎呀，那行，你在这等着，我过去瞧瞧。”一听这话，田妈立刻松开了。远哥，我还是跟着你去吧。我就知道这小子胆小，肯定不敢一个人在这待着。我带着田蛙往哭声的方向走去，走出大约100来米，看到一个穿着白色 T 恤、紧身牛仔裤的女孩，蹲在10来米开外的一棵树下，不停地哭着。我跟田蛙对视了一眼，稍稍松了口气。陈蕊穿的好像就是白色 T 恤和牛仔裤。我们俩缓缓靠近，轻声喊道：“陈蕊！”连续呼唤了好几声，她也没反应。田蛙抓了抓脑袋，嘀咕了一句：“该不会是吓傻了吧？”别胡说。我们到他身后，伸手拍了拍他肩膀：“陈蕊，你怎么跑这儿来了？那周老师他们都担心你了。走，快跟我们回去。”这一次他身体动了一下，然后一道令人发麻的怪笑声从他嘴里传出来。他突然缓缓地将脑袋转了过来，他转过头的时候，脖子处发出一阵骨骼摩擦的声音，咔咔的脆响，听得格外清晰，让人有种毛骨悚然的感觉。我突然感觉不对劲儿，下意识拉着田蛙后退2步。田蛙抬起了手电筒，朝他照了过去。
他脑袋转动的速度越来越快，突然来了个180度，把脑袋扭了背面。看到这副情景，我跟天妈都吓住了。天妈浑身战栗，紧紧抓着我的手，我也情不自禁地颤抖起来。我只是感觉浑身的血都静止了，浑身冰冷，像是掉进了冰窟窿一般。眼前这张脸哪是什么陈蕊呀，这是一张七窍流血的老脸，双眼往上翻着，无法用言语形容的恐怖。一丝丝猩红的鲜血从他嘴角流出，嘴里依旧发出诡异的笑声。妈呀，鬼啊！身边的田蛙发出一声嘹亮的惨叫，松开手，连滚带爬的往相反的方向跑去。我惊醒过来，抽出桃木剑，指着老婆子威胁道：“你别过来，否则我对你不客气了。”听了我的话，老婆子缓缓站了起来，一步一步的逼近我。我加快速度后退，时不时的扭过头看着吓疯了一样猛跑的田蛙，他不停的摔倒，爬起来之后依旧是拼了命的狂奔。我咬着牙朝着老婆子挥下桃木剑，老婆子忽然就消失不见了。我心中大骇，扭头对着田蛙喊道：“快停下，别跑了！玉儿哥，快跑啊！”田蛙居然还回头冲着我嚷了起来。也就在田蛙扭头那一刻，我看到老婆子就停在了前方10几米处，我赶紧大吼一声：“田蛙，鬼在你前面呢！”田蛙一个机灵，抬头一看，看到恐怖的老婆子放声惊叫，来了个急刹车，没站稳，一屁股坐在地上。我看着老婆子一步一步的走向田蛙，拼命的冲了过去。“别过来，别过来！”田蛙的声音带着哭腔，抓起地上的枯枝，朝着老婆子扔了过去。我终于跑了过去，桃木剑指着老婆子，老婆子脚步停下，喋喋一笑。我浑身一哆嗦，鸡皮疙瘩起了一身。田蛙抱着我大腿，带着哭腔说：“玉儿哥，你终于来了！快起来！”我拽着田蛙的衣领，把他给拉了起来。田蛙爬起来之后，哆哆嗦嗦地躲在我的身后。我举着桃木剑，一步一步地往前走，老婆子也是一步一步地往后退。田蛙瞧见这场景，颤声道：“玉儿哥，他好像很怕你手里的桃木剑呢。”我点了点头。桃木剑是我师父留给我的法器，自然很厉害。白天的时候被我二贵吓得够呛，是因为我不知道桃木剑的威力，要是知道我早动手了。往后退的时候，老婆子绊到了树根，身子向后倒去，我眼睛一亮，这是个好机会。说时迟那时快，一个箭步我冲了过去，老婆子正好弹起来，我跟她亲密的面对面，鼻子都碰到一块了。老婆子嘴里发出一道撕心裂肺般的惨嚎，猛地将我给惊醒过来。我这才发现手里桃木剑已经插进她身体了。老婆子一掌推在我肩膀上，把我打飞了出去，她整个人乱飞，跟泄了气的皮球一样。我倒在地上，倒吸了一口凉气，拉开了衣领，发现肩膀已经发黑发紫了。田娃看了一眼逃跑的老婆子，喜极而泣：“玉儿哥，你太厉害了！”说话间，他的手摁在我肩膀上，我仰着头，咬着牙，不停地吸气，脖子上青筋爆出，从牙缝里挤出几个字：“手拿开！”田娃赶紧把手拿开，用手电筒一照，惊叫道：“哎呀，玉儿哥，你受伤了！”我知道。我应了一声，叫他把我扶起来。我和田娃互相搀扶着，一瘸一拐地往回走。回到营地，周兴明立刻上来询问情况，我没回答，从背包里拿出点朱砂和一个杯子，把朱砂放进杯子里，找纸点燃，然后扣在肩膀上。老婆子推了我一下，鬼气已经侵入我的身子了，要不尽快拔出，肯定会有后遗症。朱砂变得滚烫，灼烧到我发青那块皮肤，我紧紧咬着牙，牙齿哒哒作响，额头上冒着冷汗，一股青烟从杯子底下冒出，我肩膀变得青的那块皮肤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在恢复着。1刻钟左右，杯子掉在地上，田娃急忙说道：“玉儿哥，没怎么样吧？”我喘了口粗气，回答道：“没怎么样，不过老鬼还真是挺厉害啊，随便拍我一巴掌就把我打成这模样了。”周兴明半信半疑地说：“你们又撞鬼了？”田娃口无遮拦：“周老师，我们也不怕直接告诉你，那个陈蕊估计是回不来了。我们刚才遇到一只穿着他衣服的老鬼，那老鬼本事了得，要不是我远哥厉害，我俩就成了孤魂野鬼了。”周兴明摇摇头说道：“没亲眼看到，我是不会相信的。”听了他这话，我说道：“周老师，你们报警吧，我是没能力把陈蕊找回来了。”小远，这……田娃说的是实话，我跟他的确撞鬼了，你爱信不信。我现在没有其他想法，等明天天一亮就下山，钱我也不要了。听我说到这儿，周兴明急地说：“咱们可是签了协议的，协议上写得很清楚。”周兴明很为难，退一万步讲，鬼鞍山就算没有鬼，在这荒山老林的，他们想找古墓也是万分困难。还不要说鬼鞍山邪门的很，手机一直不在服务区，指南针也是失灵。周兴明看见我们没有改变想法的意思，就说天亮再谈，然后就回去睡觉。我被老鬼打了一下，虽说鬼气拔了出来，肩膀还是生疼，就先休息了。天亮得很早，不明所以的考古队员嚷嚷着要继续往前走了。
我和田妈听到的声音没有继续带路的意思。本来对我们就不满的李仁走了过来，趾高气扬地指挥着：“哎，该起来了，继续走。”哎呦，胳膊疼，腿疼。田娃呻吟了一声，我忍俊不禁。李仁冷哼了一声：“你们别太过分啊，拿了钱去办事啊！”我抬起头，冷冷地盯着李仁，一字一顿地说：“我们可没拿你们钱的。”李仁嘲讽了一笑：“切，听这意思是想马上就得到钱是吧？”我耸了耸肩，懒得理他。周兴明呵斥住了李仁，带着3个老教授开始糖衣炮弹的攻势。我是油盐不进，无论他们怎么说，也不愿意继续带路，只想下山。可是田妈这货一听到能再加2000块钱，就开始掰着手指头算，这么多钱该怎么花，能花多久？周兴明他们也不是糊涂人，反而很精，一看没法说通我，就把目标转移到田妈的身上。田妈是一点都不坚定，没2分钟就在糖衣炮弹的攻势下，然后拽着我软磨硬泡，让我答应他们继续带路。我没好气地瞪了田妈一眼：“切，你能不能有些骨气啊？”远哥，6000块钱呢，够我们家花很久了。远哥，你就答应嘛。田妈这货居然还撒起娇来，我浑身都起了鸡皮疙瘩，心头恶心的不行，甚至开始怀疑他是不是从断背山下来的。现在这个情况啊，我是不去不行了。田妈已经是被6000块钱给遮掩了，肯定不愿意再和我一块下山，我也不能眼睁睁地看着他们有危险不管，那我就更不是刘家村的人了。我仔细考虑了一下，让周兴明他们先付一半的报酬，另一半报酬等下山再给。听了我的要求，周兴明和3个老教授商量了1分多钟，然后点头答应了。没多久就拿着厚厚的一沓100元大钞过来递给我们。我们接过了钱，数了一下，数目没错。哇，除了每次去学校报名，我还从没见过这么多钱呢。田妈兴奋不已，眼冒金星，不停地数着手里的钱。周兴明他们收拾好了以后，我跟田妈继续走在前头。1个多小时转到了鬼安山另一边，也没有遇到什么危险，而且周兴明他们找到了树上的标记，所有人都欢呼雀跃，找到标记说明他们离目标就不远了。我感觉这帮人真是没良心呐！陈蕊消失7、8个小时了，他们似乎一点也不担心。我站在树下抽了抽鼻子，心里生出一种不祥的预感，因为我嗅到了一种淡淡的血腥味和湿气。田妈轻声地说：“远哥，你想什么呢？”我摇了摇头说没什么。忽然之间林间刮起了一阵冷风，我神色一凛，这是阴风。阴风很大，掀起满地的树叶，吹得树枝是刷刷作响。田妈缩了缩身子，嘀咕道：“我咋觉得有些冷呢？”我心头一笑，这阴风能不冷吗？就在这个时候，砰的一声闷响，引起了我的高度注意。我环顾四周，考古队围着那棵树引起了我的注意。我的目光从树干上往上移，在那茂密的树枝之间，一双脚让我神色一凝。这双脚不大，是一个女人的脚。我的心头咯噔一声，该不会是陈蕊吧？这一发现令我短暂的失去了思维能力，身子轻轻的颤抖，目不转睛地盯着那枝叶间晃动的双脚。田妈发现了我的状况，拍了肩膀一下，小声问道：“远哥，你怎么了？”我深吸一口气，指了过去。田妈看了一眼，忍不住大叫：“哎呀，怎么有一双脚啊？”周兴明他们疑惑了，看了过来。郝月心嘟着嘴，背着双手跳了过来。“嗨，你怎么吓成这样了？”我压住心头的不平静，问道：“陈蕊丢这么久了，你们怎么不着急啊？”郝月心的目光微微闪烁，弱弱地问道：“应该没事吧？他肯定是迷路了。等我们找到古墓入口，就会找他。”听了这话，我不由得嘲笑了一声，这个理由真是好啊。郝月心说道：“你好像不太相信我的话呀。”我无所谓的耸耸肩，反正签协议了，是死是活跟我们没什么关系，我们最多就是拿不到钱呗。哈，你怎么能这么说呢？我们没说不找他呀，我们对鬼安山人生地不熟，连你们都找不到，我们也没办法呀。郝月心有些不高兴地嚷嚷起来。田娃叫了他一声，指着坐上标记的树。郝月心看了过去，顿时吓得是花容失色，捂着嘴说不出话来。周兴明他们询问到底出了什么事儿，我真是不乐意搭理他们。一群冷血的人，为了考古居然连人命都不顾。但是想到陈蕊是跟着他们一起来的，还是把事情说了。几个人随便看了一眼，我看到他们的脸就感觉恶心，真是想抽他们耳光。我给田妈使了个眼色，她打了个机灵，身子一冷，为难地说：“远哥，不用吧。”快去！我轻喝了一声，田妈只能乖乖服从，走了过去，抬头看了一眼，尸体被茂密的树枝给遮住，看不到。她吐了吞口水，开始上树，钻出了树枝，正好顶到了挂着的尸首，一只脚搭在了她的头顶。田妈吓得大叫，手一松，差点没从树上掉下来。周兴明他们都吓傻了，李希瞪大眼睛，随后嘴里响起了刺耳的尖叫。
我到了树下，仰起头来，田妈，弄起来！元哥，我不敢。不是有我在呢吗？你怕什么？田妈心头发怵，抓着树枝的手软弱无力。她动了动，踩稳之后，小心地伸出了手去。手刚碰到，一阵阴风吹来，尸体一摇晃，撞在田妈的身上，把她吓得哭爹喊娘，险些掉下来。尸体双手被捆了起来，绑在了树上。田妈拿下柴刀，割断绳子，尸体直接落地。我从背包里拿出桃木剑，将女士的身体翻过来定睛去看，没错了，就是不见了的陈蕊。陈蕊死了。周兴明他们也慌了神儿，七嘴八舌地说了起来。一直看我不爽的李仁冲我吼道：“是不是你们杀了陈蕊？”听了这话，我压抑心头的怒火直接爆发了出来，几大步冲了过去，揪住李仁的衣领，直接扇他一个耳光。李仁直接被我扇懵了，回过神来，嘶吼着朝我扑过来。我才不怕呢，虽然年纪没他大，但是我跟师傅走南闯北，而且我还练了龙虎山体术。别说是李仁一个人了，再来个4、5个我也不怕。我一把抓住李仁的胳膊，反拧着，李仁疼得哇哇直叫。周兴明赶紧让我们劝来。李仁站在人群里怨恨地盯着我。周兴明询问我该怎么办，我冷笑了一声，直接来了一句：“关我屁事。”周兴明脸色顿时变了，说是我们带着他们上山，上的这鬼安山，就算是签了协议也有责任。我听得出他在威胁我，当即很不爽地说：“怪我们吗？你们好好想想，陈蕊不见了，你们找了吗？只顾着找什么所谓的标记的树，丝毫也没把他的死活放在心上，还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呢。我感觉你们就是人渣。”你说什么呢？听到我的话，所有人都不爽了。李仁又往前走了2步，想动手。田妈从地上站了起来，冲到我身后，举起柴刀大吼了起来。周兴明看到他挥舞柴刀，大惊失色，赶紧让考古队员后撤。我让田妈赶紧放下柴刀，免得真伤了人。田妈咬着牙，不甘心地把刀放下。我对周兴明说：“叫人下山打电话报警吧。”周兴明看了郝教授他们一眼，没有说话。我冷笑了一声，这群人果然是惦记着古墓的。都走到这儿了，如果报警，那肯定不能继续考古了，所有人都得接受调查。我自然不可能同意，随即和田妈商量一下，就从这儿下山，不要绕到上山的地方去。田妈带着柴刀小心地从山坡滑下去，很快就消失在林子里。我望了一眼表情精彩的周兴明等人，坐在地上休息。周兴明不断地上来搭话，我是油盐不进，让他们休息。等田妈带着警察来，周兴明脸色有些着急，时不时地望了一眼陈蕊的尸体，很是害怕。我看了看手上的腕表，已经是下午2点多钟了，他们足足去了3个小时，心里暗道应该快来了。又过了半个小时，终于听到了动静，田妈的声音传来，我急忙的起身看了过去。田妈带着5、6个警察正吃力的往上爬，没多一会儿他们爬了上来。田妈给我介绍了一下6个警察是镇子公安局的刑警，专门办命案的。带头的警察是公安局刑侦支队的副队长王少甫，40岁左右，面庞坚毅，眉目间带着正气。王少甫打量一下所有人，然后吩咐法医验尸。法医验尸，另外几名警察则是询问当时的情况，做好笔录。几分钟后，法医走了上来，对王少甫说道：“王队，经过初步检查，死亡时间应该是凌晨1点到3点。死因，死者身上没有创口，目前还不能判断真正的死亡原因是什么，必须带回去做进一步尸检才知道。”法医如实说道。王少甫点点头，喊了一声：“先不要做笔录了，全部带回局里再审。”周兴明他们脸色顿时不好了，对他们来说这是最坏的结果。到了镇上公安局，这次考古只怕是泡汤了。他只能讲明了身份，但是王少甫根本不管他们是什么身份，也不管他们来鬼安山是做什么的。2个警察将陈蕊的尸体装进了尸袋，将尸袋划了下去，他们也急忙跟上，拎着尸体原路返回。王少甫见周兴明他们一动不动，厉声呵斥。周兴明他们都是一哆嗦，背着大包小包慢吞吞的跟着下山了。不做亏心事，不怕鬼叫门，我一点也不担心，一脸淡然的跟着。田妈心头有些害怕，缩着身子紧紧抓住我的衣服。王少甫他们也不禁奇怪，他们上来就花了40、50分钟，然而这一趟下山已经走了1个半小时了，还没看到山脚。田妈碰了我一下：“元哥，咱们该不会遇到鬼打墙了吧？我听说要走出去得把内裤套在头上。”我翻了翻白眼，这种法子不靠谱，也不知是从谁嘴里传出来的。王少甫他们可是警察，自然不信邪。休息了一会儿，找准了方向，不停地朝山下走，可是结果还是一样，就是走不出去。田妈一屁股坐在地上，双眼瞪着远方，喃喃地说：“完蛋了，真是鬼打墙啊！”我正想开口说话，拎着尸袋的2名警察忽然大叫了一声，将尸袋扔在了地上。所有人吓了一跳，害怕地看了过去。王少甫面色一沉，喝道：“怎么了？队长，尸体好像动了。”突然间，四周刮起了一阵阴风，2名警察吞了吞口水，不由自主地远离尸袋。下一刻，瘪下去的尸袋忽然拱了起来，周兴明他们脸都吓绿了。王少甫扫了眼众人，咬了咬牙，硬着头皮到了尸袋旁边。
伸手将尸袋拉开。也就在这个时候，一只惨白的手猛然地伸了出来，双目同时睁开，眼睛泛着血丝，死死地盯着王少福。哎呀妈呀，诈尸了！周兴明吓得是连惊带叫。死了1年多的吴二贵对他们来说有些遥远，他们也不认识。可是陈蕊不同啊，跟他们是朝夕相处的人。王少福呆了片刻，从腰间摸出了手枪，冲着陈蕊开了5枪。然而陈蕊不仅没事，反而从尸袋里站了起来。王少福毕竟是老刑警，心理承受能力很强，短暂的懵了一会儿，直接用格斗术跟陈蕊打了起来。陈蕊已经死了，不知疼痛，王少福只能在招数上克制他，想要打败他根本没可能。除了法医，另外几名警察也上去帮忙。法医站在我旁边，紧盯着陈蕊，摇头晃脑，嘴里嘀咕个不停，一直说什么不科学。我很想对他一句，现在的场景已经没什么科学不科学的了。王少福他们跟陈蕊打了10多分钟，已经气喘如牛，汗流浃背，没有多少力气了。田娃缩在我的身后推了我一下，小声道：哎，元哥，你不上去帮忙吗？我深吸一口气，从包里抽出桃木剑，掏出一道黄符，紧紧捏在手里，随时准备动手。陈蕊的模样愈发狰狞，随着打斗，他的脸上开始掉皮，泛红的肉暴露在众人的眼下，令人作呕。我大吼了一声，让王少福他们后退，自己冲了上去，捂着桃木剑和陈蕊缠斗了起来。桃木剑的力量很强，每一剑都能够让陈蕊皮开肉绽。凄厉的吼声在民间荡然而开，令人不寒而栗。陈蕊越发虚弱，我找准机会，左手放在胸前，变换了几次，低声念道：天魔外道，四界邪使，长加死数，甲父引体，月神武灵，东清少君，几级如律令。口诀念完，我一个箭步杀到陈蕊跟前，左手只缺打在他身上。陈蕊被打中的地方顿时爆开，流出暗红的血来。他双眼充满了怨恨，狠狠地瞪着我，紧接着双手朝我的身上抓了过来。我急忙后退，却撞到了一棵树上。陈蕊冲了上来，一把掐住我的脖子，我顿时感觉大气难出，难受得很。我挥舞着桃木剑斩在陈蕊身上，他硬是扛着疼痛，就是不放手。我意识逐渐变得模糊，双手逐渐变得软弱无力。放开我，元哥！突然一道吼声传来，我费力地睁开眼睛，看到田娃举着柴刀就冲了上来，柴刀砍在陈蕊脖子上，直接将陈蕊脖子砍断，只剩下一点皮肉吊着脑袋。陈蕊的脑袋垂在我的胸口，我清楚地看到他的脖子和脑袋的场景，猩红的肉不停地蠕动，十分的恶心。我的胃里忍不住一阵翻腾，赶紧被掰开。我倒在地上，陈蕊的身子立刻也倒了下来，我脸色一变，赶紧伸手撑住，正好落在陈蕊胸口。我呕了一声，把他推开，手臂撑着地干呕了起来。田娃壮着胆子抓着陈蕊的脚，把他拖出去2米远，然后到了我身边，拍着我后背，关心地问：元哥，有事没？我深吸一口气，摇了摇头，看着他：田娃，这回多亏你了，要不然我就被活活掐死了。田娃抓了抓脑袋，不好意思地说：元哥，你说的哪里话呀？咱们可是好兄弟，一辈子的好兄弟。听了这话，我一股暖流从心里流过。我被田娃这句话感动的是一塌糊涂。好兄弟，一辈子的兄弟。田娃看了我一眼，打趣道：元哥，你可千万别感动哦，我是骗你的。我忍不住翻了翻白眼，握着拳头亲他一下。王少福走了过来，冲着我俩竖起大拇指：厉害呀，哈哈，胆子够大呀。田娃咧嘴一笑：要不是为了救元哥，我早就吓跑了。王少福笑了笑，目光落在我身上，盯着我看了一会儿，说：我说小兄弟，你是不是姓刘啊？你爷爷叫刘开府。我很惊讶，不禁问道：你怎么知道啊？啊，我和你爷爷10多年前就认识了，那时候你还是一个4、5岁的孩子呢。王少福说道：啊，真没想到啊。哦，对了，你爷爷呢？啊？说到爷爷，我情绪不免有些低落。我爷爷已经去世差不多10年了。王少福拍着我的肩膀，算是安慰我。我刚爬起来，法医就走了上来，拉着我胳膊问东问西。我很是无奈，一个相信科学的人尽问一些不科学的事儿，这怎么说得清楚呢？好在王少福及时解围，我才脱困。站在旁边，我耳朵还在想着法医的话。王少福上去拨弄了陈蕊的尸体，见他没有动，还是不太放心，让我过去看看。我过去看了2眼，把符纸贴在陈蕊的身上，用桃木剑在身上戳了2个窟窿，这才彻底放心。王少福命人把陈蕊的尸体重新的装进尸袋，尸体装好，我把王少福警官叫到旁边去，把事情详细的告诉他。周兴明他们一脸紧张，现在我不要乱说。我看了他们一眼，毫不在意。听了我的话，王少福十分的吃惊，喃喃地说：这死了1年多的吴二贵也爬了出来了。吴二贵醉酒摔死这事儿他是知道的，越是这样越是感觉不可思议。王少福环顾一下四周，小声说：
对鞍山真的有那么邪门？我耸了耸肩，指着陈蕊尸体，王少府顿时无话可说了。鬼鞍山这么危险，为了安全，他更不可能同意考古队留在这儿了。一行人继续下山，这次走了10多分钟，终于是看到了山脚。王少府松了口气，忽然之间，走在前头几个人一声惨叫，人顿时不见了。我们大吃了一惊，快速跑了过去，看到他们掉坑里了。正想拉他们上来，一个警察却突然神秘地说：“队长，这似乎是个通道。”王少府眉头一皱：“你确定？”周兴明他们对视了一眼，眼中满是藏不住的欣喜之色。看到他们这个样子，我微微皱眉，难不成这就是他们千辛万苦寻找的墓穴入口了？还没等我说什么呢，他们就打开手电筒照了进去，只能看到几块石头，其余的什么也看不见。我开始担心了，如果这个坑真的是古墓入口，保不齐会有鬼啊、僵尸啊什么的。我想了想，和王少府说了自己的想法，决定跟我一起下去查看。周兴明知道我俩要下去，小跑过来说他也要去。他表面上说多个人多个伴，实际上我和王少府警官都心里清楚他的小心思，无非就是想知道眼前这个坑到底是不是古墓入口。田蛙也想下去，我让他好好跟这待着，要是感觉不对劲儿，赶紧带着其余人离开。田蛙十分不情愿地点头。我们3个人小心地下到了坑里，前面是一条黝黑的通道，一股凉风吹出，让人很是舒服。周兴明递给我们手电筒，3人前后轻手轻脚地往里走去。甬道之中很压抑，让人无端地感到恐慌。我们谁也没说话，但是能够清楚地听到彼此的呼吸声。走了几分钟，周兴明的呼吸突然变得急促起来，我和王少府警官都以为出了什么意外，急忙拉住了他。周兴明一下子挣脱了，整个人扑到了甬道的地上，嘴里发出了笑声，在这个寂静的甬道令人头皮发麻。我和王少府警官朝着壁上照去，发现竟有壁画。周兴明盯着壁画，激动得不能自已，喃喃自语：“哎呀，就是这里，就是这里了！”我和王少府警官互相对视了一眼，心里也知道这应该就是古墓入口了。只是发现了古墓的入口，也不至于这么兴奋吧。过了一会儿，周兴明恢复了平静，对我说：“小远啊，能不能请你帮个忙，去告诉郝教授他们，说找到古墓入口了？”我撇了撇嘴，不乐意帮忙。周兴明开始给我讲道理，还拉上王警官，说他们警察有义务保护文物，他们如果不开发出古墓的文物，一旦让盗墓贼得到消息，那什么都迟了。王少府警官感觉周兴明说的有道理，但是心里也不太情愿，他们是来办案的，又不是来保护文物的。周兴明现在见我俩无动于衷，叹了口气：“哎，算了，我亲自出去。”说着他就往通道外面走。听不到脚步声了，我和王少府警官也爬到了石壁上，仔细地看了起来。过了一会儿，王少府警官问：“小远，有没有看出这座墓是哪个年代的？”我摇了摇头，没什么研究。哎，你说这古墓里头会不会有鬼，甚至僵尸啊？听到这话，我很是无奈地说：“王警官。”“哎呀，叫什么王警官呀？私下的话叫我王叔吧。”“好吧，王叔，我也不妨告诉你，上了鬼鞍山遇到吴二贵以后，我就不想他们发现古墓。鬼鞍山太诡异了，这里古墓岂是泛泛之辈？万一真的是遇到厉害的僵尸，指不定全得死在里头。”王少府吃惊道：“你也对付不了？”我一脸苦笑：“王叔，我还有2-3月才18岁呢，就算是打小修炼道术，那也不会有多厉害的。如果遇到了几只幽魂，我还勉强能够应付。如果遇到厉害的呢？”我深吸一口气，缓缓地说：“跑。”“还有呢？”“实在不行壮着胆子盯着厉害的鬼，这样的话会死得有尊严一些。”王少府警官听了这话，直接无语了。我看着王少府尴尬的模样，忍俊不禁。王少府拍了我肩膀一下：“我说小远啊，行啊，你敢打球你王叔了啊！”我赶紧解释，突然之间一股冷风从甬道的深处刮来，我和王少府神色一正，互相看了一眼，还没等我开口，一道凄厉的叫声从甬道中传了出来，声音特别响亮。因为甬道的缘故，我居然感到耳朵发蒙。我用力晃了晃脑袋，不等王少府说话，大步地朝着甬道深处冲去。王叔一边追着一边叫我等等，我哪里等得了啊？心里感觉前方肯定是遇到了怪事，不然的话哪里会叫得这么惨呢？2-3分钟之后，我找到了他们，可是他们并没有事。他们看到我来了，有些惊讶。我问刚才发生什么了，他们指着旁边的角落中的一具白骨。突然看到他，给吓的。听了这话，我心头大骂，屁大点事，他叫得这么惨，我还以为真出事了呢。说话间，王少府气喘吁吁地跑了过来，弯着腰不停地喘气。知道什么情况以后，他也是无言以对。我抬头一看，这才注意到眼前是一道石门，
石门上雕刻着栩栩如生的壁画，一个身穿袍子的人站在高台之上，高台两边似乎是文武百官，最下面是士兵。王少府伸手摸了一下，嘀咕道：“这莫非是哪个皇帝的墓？啊？不大可能吧？咱们这穷乡僻土，哪个皇帝会选择这里做自己墓地？”王少府瞅了几人一眼：“周兴明已经去找郝教授他们了，已经走到这步了，也只能探探这座古墓了。”我们听到王少府说这话都没有回答，似乎是默许了。也就7、8分钟，甬道里就传来脚步声，周兴明带着3个教授来了。郝教授来了，我们很自觉地让了开来。他们4个人扑到石门上开始研究，时不时发出欣喜的笑声，只是这笑声在寂静的甬道里显得十分诡异。郝教授！周兴明叫了一声：“教授，这可能是曹操墓啊！”听到曹操墓3个字，我的心头猛地一颤。郝教授也是激动的身体乱颤，应该是没错了。笔画讲的内容应该是曹操站在铜雀台敬酒死去的将士。王少府他们惊愕地张大了嘴巴。不是说曹操墓最难找了吗？我很快恢复了平静。以前听师傅讲过，曹操为了不让自己的坟墓被人挖掘，命人修建了72个遗冢，所以呢，眼前这个是不是真的曹操墓还不知道呢。曹操之所以命人修建72遗冢，是因为当年曹操带兵打仗缺少军费，专门组织了一支军队盗掘坟墓，填补军资，这就是所谓的盗棺。久而久之传下来，还整了个正经的名头，叫摸金校尉。我师傅说起摸金校尉非常不屑，分明就是一群盗墓贼。不过摸金校尉也有令我师傅佩服的一点，那就是他们的观星寻墓、分金定穴的本事十分的厉害，一找一个准儿。我收回思绪，看着周兴明他们摆弄，瞧他们这架势，想打开墓室大门，他们3个老头就算学问再高，力气也不够，也是白搭。辛苦了几分钟，一点动静没有，周兴明就来求助我们。我坚定自己的立场，绝不做盗墓的缺德事。几个人汗流浃背，石门一点动静没有。周兴明搓着手对大家说：“都想想办法，集思广益。”我看了周兴明一眼：“能不能打开啊？打不开回去吧，别在这浪费时间了。万一撞鬼，甬道这么窄，我伸手也施展不开。”小远，我伸出手掌打断他的话：“别叫我帮忙，盗墓这丧头的事儿我可不干，要是被我师傅知道了，他非得打死我不可。”周兴明无话可说，带着希望的眼神看向了王少府。王少府摆摆手，让他看看可以，帮忙就算了。周兴明想方设法的要打开石门，我告诉他们，这么干呢容易惹上脏东西。忽然他惊讶的叫了一声 ：“Nice！” 咔嚓，石门摩擦的声音响起，周兴明兴奋的手舞足蹈，嚷嚷起来。我神色一震，就这么开了？瞎猫真的碰上死耗子了？我感觉不可思议。石门缓缓地打开，一股腐朽的气息从石门之后扑面而来。周兴明用手电筒照了一下，然后对郝教授说：“教授，你们在这里等等，我去把学员叫下来。”好。王少府望了我一眼，低声道：“小远，要不要进去啊？”我努努嘴，无奈地耸了耸肩。等周兴明的时候，郝教授他们无聊，小心地走入石门，伸手摸着石壁，他们表情贪恋，就像是抚摸自己心爱之物。周兴明他们来了，考古队员听到这很大可能是曹操墓，发出响亮的惊喜声。我用看傻子般的眼神看向他们，真是不要命了，这种鬼地方大呼小叫也不怕把鬼引来。田娃碰了一下我胳膊，低声问：“月儿哥，咋办呢？要不要跟他们进去啊？”我无奈地叹了口气，本来不想去的，但是要保护他们安全，他们进去我就非去不可了。田娃点点头：“月儿哥放心，有我呢。”我翻了个白眼：“你有个屁用啊！遇到鬼你跑得比谁都快。”我撇了撇嘴，勾着田娃的肩膀笑道：“你看到吴二贵的时候是不是吓尿了啊？”田娃尴尬的一笑，急忙解释：“月儿哥，已经过去的事儿就不要提了。”周兴云他们很快商量好了，排着长队进了古墓。甬道静悄悄的，轻微的脚步声响起，挺惊悚的。周兴明他们也没怎么去交谈，一个劲儿的往里走，一股腐朽的气息从甬道深处吹来，令人忍不住哆嗦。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突然间所有人都紧张了起来，绷着身子，额头上汗水直冒，因为在甬道的深处有脚步声传来。“月儿哥，该不会有僵尸吧？”田娃喘着粗气，眼神惊恐地问我。我皱着眉头不敢确定，以前跟在师傅身边遇到的僵尸都是蹦蹦跳跳的，落地都会发出咚咚的声响。甬道里传来的明显是脚步声，跟我们走动发出的声音没有多大区别。周兴明他们紧张地咽着口水，不禁地朝我们看了过来。我假装没有注意到他们的眼神，低头和田娃说话：“小远，
周兴明想喊了一声，我没答应。忽然之间，一股阴风呼啸而来，我神色一凛，大叫一声不好，把人往边上推，焦急地冲了出去。最前头的云哥还不知发生了什么事儿，整个人重重地砸在石壁上，双脚悬空，脸色涨红。看到这里，我心里一阵着急，抓出一把朱砂扔了过去。随着一声刺耳的尖叫，云哥猛地摔在地上。云哥，你怎么样了？我把云哥扶了起来，急忙问道。云哥一个劲儿的咳嗽，没有说话。我搭在云哥肩膀上的手忽然感到一阵刺痛，猛地收了回来。与此同时，云哥抬起了头，他整张脸都变了颜色，青红相交，很是可怕，特别是他的眼神阴鸷无比。云哥盯着我，可怕的眼神令我浑身鸡皮疙瘩炸起，极度的不适。云哥突然伸手掐住我的脖子，他的力气非常的大，把我整个人提了起来。我双脚踩不着地，无法借力，无措地摆动着双腿。田蛙冲了上来，用力掰着云哥的手，大声吼道：云哥，你干什么？即便田蛙死命地掰着云哥的手，也无济于事。云哥被鬼上身了，肯定还是有道行更高的老鬼。我费劲地说：田蛙，我包里有符，快拿出来贴云哥身上。我说一句话，眼前就昏2分。田蛙赶紧从我包里翻出了纸符，也不管不管用了，一个劲儿地往云哥身上贴。我看到这一幕，心在滴血呀。这个是我花了好几个月才画出的纸符啊，存放在一起都没舍得用。纸符贴在云哥身上，云哥嘴里发出一声刺耳的尖叫，是一道女声。云哥双手渐渐地松开，我落在了地上，大声地咳嗽。一道虚影从云哥的身体里窜出，飘进甬道深处。云哥身子一软，倒在地上。田蛙拍着我的后背，急声问：元哥，云哥刚才是不是被鬼附身了？我深吸了一口气，靠在石壁上，缓缓地点了点头。田蛙低声骂道：哎呦，还没看到墓室就遇到那么厉害的鬼，不干了，说什么也不往里走了。休息了一会儿，我掐了掐云哥的人中，他噗噗地咳嗽2声，有气无力地问：我这刚才怎么了？云哥，你被鬼附身了。云哥脸唰的一下变得苍白，吓得语无伦次。啊，那我是不是死了？我摇摇头，云哥你还活着呢，但是身体现在变得很虚弱，必须好好休息调养，不然会生病的，甚至危及生命。听了这话，云哥把手伸进裤袋，抓住周兴明给的钱扔在地上，一个劲地摇头，嘴里嘟囔着说不干了。周兴明他们面面相觑，手足无措。古墓倒是找到了，但是十分危险，要是没有人保护，进去就别想出来。听到云哥说不干了，我心头十分高兴。田蛙把钱捡了起来，放回云哥的口袋，咱们就往甬道外边走。周兴明硬气不起来了，他看着我们说道：求求你们帮帮忙，和我们一起考察完这座古墓再走，这是曹操墓，对咱们华夏考古有划时代的意义啊！田蛙破口大骂：命都快没了，还想着考古，考你大爷！周兴明脸都气绿了，但是知道自己理亏，只能忍气吞声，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看着他委屈的表情，我恨不得啐他一脸。王少府他们是过来办案的，发现了古墓，能瞧瞧就瞧瞧，不能瞧就回镇子，对他们一点损失都没有。郝月新从郝教授的背后探出脑袋，弱弱地说：你就帮帮忙嘛。我冷哼了一声，哼，我可不想为了几千块钱把命给丢了。爷爷怎么办啊？郝月新可怜兮兮地望着自己爷爷。郝教授叹了口气：哎呀，月新呐，这小伙子说的没错，咱们总不能为了考古害了人家丢了性命吧？那我们怎么办？难道真就这样灰溜溜的回去啊？郝月新不甘心地说道：我好不容易高考完，向爸妈要了这样一个机会，要是让他们知道，以后肯定不会让我跟着你考古学习了。听了他们俩的话，我只能说闲得慌。就算古墓没有鬼怪，肯定有很多的机关什么的，一个不小心踩着机关，他们一群老弱病残估计就得玩完了。郝教授他们老，月薪他们弱，李仁他们只会打嘴上功夫，完全就是废物。我也没有心情听他们继续说下去了，走在前头，一起往外走，脚步声逐渐的消失，最后一点也听不见了，真的走了。周兴明看着郝教授3个人，询问他们的意见。郝教授3个人一时拿不定主意，毕竟这是曹操墓，是考古史上的重大发现，就这么走了实在可惜。可是不走能怎么办呢？古墓里充满了危险，他们一点办法都没有。周老师啊，先前会不会是他们故意装神弄鬼吓唬咱们的？突然一个考古队员小声说道。周兴明他们看了过去，这个队员继续说：毕竟咱们什么也没看到啊。陈蕊怎么解释？郝月新问道。话音未落，甬道里又响起了脚步声。
周兴明他们仔细一听，脸色大变，因为声音又是从甬道深处传出的，越来越近，越来越近。周兴明他们哆哆嗦嗦，额头上渗出汗珠，忽然一道惊呼声传来：“周老师，你们来了！”周兴明他们的眼神瞬间瞪直了，不可思议地看着眼前的人。陈蕊，居然是陈蕊，那上面死的是谁呀？周兴明他们望着陈蕊，神色越发的惊恐，只感觉一股寒气从脚底直冲天灵盖，身子抖得更厉害了。我们赶到出事的墓室的时候，看到眼前的一幕都懵了。李仁以及另外2个男生浑身是血的站在墓室边上，地上躺着一个血肉模糊的人，整张脸都是牙印。李仁他们嘴里发出咯咯的冷笑，令人背后发麻。他们的眼睛猩红，透露着凶狠的气息。突然之间，李仁一声咆哮，扑到地上那个人的身上，张嘴就咬在他脖子上，凄厉的惨叫声从他嘴里传出。我看到这一幕，气的是浑身直哆嗦，飞快地冲了上去，把李仁给拖开，然后不知道怎么回事，李仁的力气变得非常大，我一个人根本就按不住。李仁这般挣扎，让我不禁想起了过年前村子里杀猪的场景，猪就是这么挣扎的。田蛙看见我一个人摁不住，他冲了上来，帮我一起摁住李仁。李仁红着眼睛，不停地咆哮，模样十分的可怕。我跟田蛙吃奶的劲都使出来了，但还是无法将李仁彻底按住。田蛙冲着其他人大吼着，叫他们上来帮忙，他们早就吓懵了。听到田蛙的吼笑声，不禁反对。李仁在我和田蛙的身下咆哮，另外2人则是不停地用脑袋撞着石壁，脑袋撞破了，鲜血沿着石壁流在了地上。我哪有时间管他们呢？要是不看好李仁，他指不定就会乱咬人。我和田蛙双手都发软，力量逐渐变小，李仁的挣扎力度却是越发疯狂。他翻了过来，把我给扑倒在地，张嘴就咬下。我双手抵住李仁的下巴，膝盖用力的往上一顶，李仁的嘴里发出一道杀猪般的嚎叫，整个人捂住裤裆蹦蹦跳跳。我翻身爬起来，冲到他的面前，手里捏着一个静心手链，摁在他脑门上，嘴里不停地念着静心咒。李仁逐渐的消停下来，最后身子一软，倒在了地上。我很想休息，但是却没有时间，因为还有2个考古队员和李仁一个模样。我小心翼翼地靠了过去，他们突然扭过头，冲我龇牙咧嘴的吼叫。我的心头猛地一颤，硬着头皮上去，一直没有变化的指诀摁在1人的面门，嘴里飞快地念着静心咒。就在我念咒的时候，忽然感觉右脚一紧，脚腕传来一阵剧痛。我低头一看，刚才的考古队员抱着我的右脚不停地咬，剧痛让我撕心裂肺，我的手掌不停地拍在他背上。然而另外1个考古队员又抱着我的腰，让我难以动弹。田蛙，还不赶紧帮忙啊！你想看着我被他们咬死啊！我费力地偏过头，冲着田蛙大吼。田蛙身子一颤，柴刀柄敲在2个人的脑袋上，2人闷哼一声倒在地上，不省人事。我感觉浑身软绵绵的，无力地坐在地上。田蛙走了上来，心有余悸地问：“于二哥，他们这是怎么了？”我叹了口气：“他们被鬼迷住了。”田蛙骂了一声：“嘿，活该！早叫他们不要进来，还偏偏进来。”骂完之后，田蛙瞪了一眼站着看戏的考古队员，一脸不爽，恶狠狠地骂道：“切，在外面不是那么嚣张吗？怎么现在这么垃圾？”听了田蛙的话，他们脸色虽然不好看，但也没反驳。休息了一会儿，恢复一些体力，我站了起来，走到被李仁咬破脖子那个考古队员身边。此刻他瞪着双眼，眼神已经呆滞的没有神采。我试了试他的鼻息，摸了摸他的脖子，已经没气儿了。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真就不应该答应他们上山的。已经死了3个人了，郝教授他们还没找到，生死不知。此时此刻，我真想抽自己2耳光。于二哥，他怎么样了？没气儿了。啊，又死了1个。田蛙目瞪口呆，双眼闪过了一抹恐惧。我坐在地上不停地叹气，现在啊，什么办法也没有了，只能等着李仁他们醒过来再说。而且他们到底怎么样了，我也不清楚。半个小时过去了，李仁他们还没动静。田蛙不想在这个地方继续待着了，啪啪地扇着李仁他们耳光。李仁他们都睁开了眼睛，然后他们眼神呆滞，嘴里嘟囔个不停，我是一句听不懂了。看着他们3人的样子，我已经知道怎么回事了，疯了，他们已经疯了。我从背包里掏出一卷红绳来，叫田蛙把他们手给捆起来，牵着往里走，继续去找其他人。要是没有老姐在，我指不定要转到什么时候呢。老姐一路告诉我怎么走，我按照她的说法，很快在一间墓室找到了2个吓得缩在角落中瑟瑟发抖的人。这2个人看到了我们，就好像看到了亲人一般，大哭不止。我喝止住他们，叫他们闭嘴，别把鬼引来了。他们乖乖点头，我看他们神志似乎还很清楚，便问道：“你们进了古墓以后发生什么了？”听了我的话后，他们脸色大变，颤声说道：“
不是我们要进来的，是陈蕊带着我们进来的。谁？你说谁？陈蕊。我听这个名字宛若雷击。陈蕊他没死。我冷笑了一声，没死？难道在外面是我眼花了吗？真是一群白痴，昨天晚上见到不少怪事，居然还相信一个死人的话，简直是作死。被我一顿狠骂，他们乖乖地闭上了嘴。骂过他们之后，我带着众人继续往前走，一路上又找着6个人。看着跟在身后的一群人，我拿出了协议，对了对人数，好像只剩郝教授他们5个没有找到了。我叫他们自己休息，然后找了个借口到了墓道里去，小声呼唤让老姐出来。老姐化作一抹青烟从玉佩里出来了，看到她，我心里生出一股亲切感，眼睛忍不住红了起来。老姐捂嘴一笑，小远，看到我那么激动啊？我点点头，姐，快想想办法呀，找到郝教授他们5个。老姐摇了摇头，小声说道，小远，这座古墓里有厉害的鬼，他做了手脚，我不知道最后5个人在什么地方。我脸色一变，心头变得急躁起来。那怎么办呢？这古墓太危险了，多待一会儿我们都心惊胆战的。听了我的这话，老姐恨铁不成钢地说，小远，你可是玉阳子大师的徒弟，怎么能被吓成这样呢？这么多年的道术白学了呀！你可是立誓要成为大师的人，只有同妖魔鬼怪交手，才能真正成长起来。我自然明白这个道理，假如我一个人进来，我还没这么害怕呢，但是身边还跟着10多个人呢，万一谁又出事了怎么办？老姐急忙钻进玉佩，我假装是提裤子。田妈站在墓道口看着我问，玉二哥，你干嘛呢？啊，撒泡尿。田妈哦了一声，然后说道，玉二哥，咱们要不然先把他们带出去吧，带着这么多人在墓里瞎逛也不是个事儿啊，万一再遇到鬼或者僵尸，咱俩也保护不了他们呀。听了田妈这个建议，我一拍脑袋，怎么没想到啊？我赶紧回到墓室，手电筒扫过地上的考古队员，说带他们出去。他们听说要出去了，情绪变得很高涨。我凭借着记忆带了10多个人，原路走了10多分钟，来到了李仁他们发疯的墓室。看到地上的尸体，后面找到的考古队员一个个吓得是面如土色，个别女生嘤嘤直哭。来到这里说明没走错路，还没来得及高兴呢，我们便同时听到墓道里传来脚步声，脚步声很清晰，似乎离我们不算远。我们站在原地不敢动，警惕地盯着墓道，可是足足过去了10分钟也没见人出来，脚步声还在响着。我从背包里抽出桃木剑，小心翼翼地到了墓道门口，手电筒照了进去，什么都没看到。田蛙带着家人跟着我，所有人心里都很害怕，不愿意走在最后面。刚开始走的时候，一个个挤来挤去，田蛙直接发飙了，说谁要是再乱挤，他直接给一柴刀。在田蛙的威胁下，考古队员们才算安分下来。墓道里寂静无声，空气仿佛都凝固了。我感觉距离脚步声传来的地方越来越近，心头也紧张起来，不由得握紧了桃木剑，深吸了一口气。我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回头叮嘱众人不要发出声音。又走了一会儿，我感觉声音就是从这里传开的，但又是什么都没发现，马上对大家说道，加快速度往前走，我殿后。他们一个个小跑起来，田蛙拽着李仁3个还是慢吞吞地走着。田蛙不禁犯疑，哎，李二3人一路走来都很听话的，让安静就安静，让停下就停下，怎么突然不听指挥了？我背朝田蛙他们慢慢的后退，手电筒照着对面，突然我看到了一道影子，披头散发，挂在墓道顶上，双脚却刚刚的碰到地面，不停的动着，发出走路的声音。我心头一紧，加快速度后退。就在这个时候，这道影子猛地抬起头来，他的整张脸极度腐烂，蛆虫在眼眶里爬进爬出，又从嘴巴里钻进去，我胃里是一阵犯恶心的，忍不住想吐。我本来以为他要动手，准备伸手去掏灵符，下一刻他却突然低下头去。我松了一口气，田蛙凑了上来，疑惑地问，玉二哥，墓道里是不是有鬼呀？我点点头，对，一直吊在墓道顶上的鬼，他的双脚挨着地，像走路一样动着。考古队员在身后催促，说刚才什么都没看到，这回肯定也是吓唬人的。我冷笑了一声，心头骂了一声白痴。先前的脚步声一直在这个地方没动过，这一回的脚步声却是越来越近，明显正在走进来。我有些怀疑是不是王少府他们见我们还没出去进来寻找了。仔细一想，不对劲儿，他们已经送云哥回去了。脚步声越来越近，我有一种错觉，脚步声就在自己前面不远处。突然之间，脚步声消失了，我抬起手电照了过去，看到了一道人影站在对面的3、4米处，正是昨夜死去的陈蕊。陈蕊的出现令整个场景变得瞬间压抑了起来。陈蕊！
人群中李欣的尖叫声响了起来，其他人也惊恐的后退。陈蕊咯咯一笑，笑声极为瘆人，笑声落下，墓道里安静的可怕，除了我们的呼吸声之外，再无任何声音。我握紧桃木剑，盯着陈蕊说：“你既然已经死了，为什么还要出来作怪？他们可是你同学，你的朋友。”陈蕊再次发笑，望了我一眼，接着变得凶狠起来，盯着所有考古队员，咬牙切齿道：“他们还是我的同学朋友吗？我失踪了那么久，居然跟没事人一样呼呼大睡，就没有想过找我。当看到我的尸体，居然是那么冷漠。”说着说着，陈蕊不禁流下了血泪。我真的很同情他，他真的是说的没错，这群人为了考古已经是疯魔到这种地步了。只是我不能让陈蕊把他们杀了，真的杀了他们，陈蕊也毁了。我不禁劝道：“陈蕊，他们冷漠自私，的确是不应该，可是罪不至死。如果你杀了他们，你就真的毁了，那么这笔血债到了阴司，你也会被打入地狱的。”陈蕊摇了摇头，固执地说：“我就算是魂飞魄散，也要他们陪葬。”陈蕊，求求你放过我，放过我吧！陈蕊，我们可是同班同学呀！除了李欣和疯了的李仁三人，其他的所有考古队员都请求陈蕊的原谅，不要杀他们，并且都说是周兴明不让他们乱走的。陈蕊冷笑了一声，看着我：“哼，小道士，看到了吧？这就是人性。”我无言以对，无奈摇头：“给我偿命吧！”陈蕊厉喝一声，一股阴冷的阴风呼啸而来，他的身影一瞬间就闪现在了考古队员的身边，长长的指甲照着一个人的脑袋就抓去。我大惊失色，赶紧出手拦下陈蕊。陈蕊飘出2米，恶狠狠地盯着我：“小道士，你想多管闲事？我这是为了救你。”“我不要你救，我只要他们陪葬。你要是拦我，连你一起杀！”陈蕊疯狂的咆哮，阴气一阵接着一阵的吹来，令人浑身直哆嗦。李欣看着陈蕊的样子不禁流泪，他缓缓地说：“陈蕊，都是我的错，都是我的错。我要是能早点发现你不见了，也不会。”“没错，都是李欣的错。他要是早点说你不见了，我们肯定就找到你了。陈蕊，你杀了李欣吧，放过我们吧！”一群畜生！听了他们的话，田妈气不打一处来，上去对着几个说话的考古队员就是一顿拳打脚踢。我虽然被他们气得够呛，但是事情想要分个轻重缓急，便对田妈说：“行了行了，现在不是教训他们的时候。”我踩在田妈的肩膀上爬了出去，将田妈拉了起来，然后再把周兴明他们拉了上来。田妈坐在我边上，看了我一眼，突然惊叫了一声：“啊，玉儿哥，你受伤了呀！”我翻了翻白眼：“你才看着啊！”田妈环顾了一下四周，小声说：“玉儿哥，我记得林子里还有一只老鬼，咱们赶紧下山吧。”我点了点头，忍着手臂的疼痛，朝着山坡下走去。到了路上，我跟田妈加快了脚步。郝月心有些不满地喊了起来：“喂，周老师都受伤了，本来就走得慢，你们不帮忙搀扶也就算了，至于走那么快吗？”我生气地转过头吼道：“等你大爷啊！那伤医生可以治好，我的呢？我不赶紧回去处理，变成僵尸了你负责吗？一个娇生惯养的丫头，我俩冒着生命危险进去找你们，谢都不说一声，还在抱怨，要不要脸的你？”郝月心被我说的眼眶微红，就要哭了。我冷哼了一声，懒得搭理他，转身迈着大步朝村子里走。半道上，我叫田妈去抓2条蛇，然后送我家去。回到村子，我没跟任何人说话，直接关上了门，先用清水清洗手臂的伤口，然后把糯米敷在伤口上。糯米敷了上去啊，一股刺激般的疼痛瞬间蔓延了全身。我扯着脖子不停地倒吸凉气，无论多疼我都得忍住，尸毒要是不清除干净，对身体影响可是很严重的。我紧咬着牙齿，身体不停地清颤，手臂上的痛处已经逐渐消失了。我浑身软弱无力，倒在地上喘着粗气。“二哥，快开门啊！我把蛇给你抓来了！”就在这个时候，门外响起田妈的声音。我把门打开，田妈钻了进来，她的手里提着2条婴儿手臂粗细的蛇。我看了一眼，心头不禁打颤。自从被常仲经欺负了，我看到蛇就没来由的害怕。我吞了吞口水，后退2步：“你帮我把蛇胆取出来。”田妈歪着脑袋看着我：“哎，二哥，你这么怕蛇呀？”说着，她把蛇放到我眼前，吓了我一跳。我远远地跳开，朝着田妈破口大骂。田妈嘿嘿一笑，然后进厨房拿出一把小刀，剥出蛇胆。我靠了过去，接过蛇胆，刺鼻的腥味令我十分难受。
我捏住了鼻子，闭上眼睛，把蛇胆扔进嘴里，生生的吞下。田妈，考古队的人走了吗？田妈摇摇头，他们说要见你。见我？我十分的诧异，难不成周新明要把陈蕊几个人的死扣在我脑袋上？我也担心起来，生怕遇到白眼狼，万一真的被抓走了，老妈怎么办？我仔细的考虑了一下，决定还是去见见周兴明他们，这个事情必须有个了结。玉儿哥，你没什么事了吧？田妈忽然问道。啊，没事，就是尸毒已经被我去除干净了。到了村口，考古队的人立刻迎了上来，郝教授朝着我鞠躬：“小伙子，谢谢你救了我们的命啊！”刘远，先前是我错怪你了，我不知道你也受了很重的伤，所以……郝月新也上来跟我道歉，之后周兴明他们也上来道歉，我也没什么话可说。周兴明把说好的报酬交给我手上，我看了看，发现比之前商量的要多出不少。周兴明似乎看出了我的疑惑，笑着告诉我说：“为了他们一行人，我也没少受苦，就当做是补偿吧。”听了他的话，我欣然接受。小远，好好努力，将来一定前途无量啊！周兴明说。我只是微微一笑，然后跟他说道：“你们都很累了，干脆休息一晚上再走吧。”啊，不了，我们还有很多事要做。郝月新站在郝教授的旁边，朝我挥了挥手。我正想说话，感觉背后传来一股杀气，回头一看，刘素素不满地瞪着我。我伸手擦了擦额头的汗水，冲着郝月新笑了笑。很快，周兴明他们开车离开，刘家村再度恢复了以往的平静。因为郝月新说了一句话，素素好几天没搭理我。我为了讨好她，带着她和老妈一起去了镇子上。我给老妈买了2套衣服，当她得知价格之后，一个劲儿地说我花这些冤枉钱干嘛呀？老妈嘴上虽然这么说，但是脸上还是有藏不住的笑意。给素素买了2套漂亮衣服之后，她终于愿意跟我说话了。我带着老妈跟素素吃了以前只能看看的食物，然后买了些零食，拎着大包小包回去刘家村了。